同学们，大家好，我们继续讲圣经啊。那么上一个视频啊，我们留下了一个问题啊，就是有关于上帝和那个上帝那个人和人类啊，有没有那个杂交啊？这个问题啊。那么这个问题呢，我想呢，我们呢要从这个第六章的Genesis 是第六章的第一段啊，我们先把这个第一段通通看一遍啊。When the people began to multiply on the face of the ground, and daughters were born to them.The sons of God, 那第一句啊 ,The sons of God saw that they were fair. 啊就在这里啊这个分号这里啊。就说当人们啊开始啊繁殖啊在这个大地上面繁殖的人啊在大地繁殖的时候啊然后呢他们就生了那个女儿了啊小姑娘了姑娘了不是小姑娘就生了女性了啊。然后呢那么后面啊同学们我上次呢没注意啊这个地方有一个 The sons of God 啊。就是上帝的儿子们啊同学们那么是他是天上的那么这个就我们就涉及到那个前面说过的那个天上上帝天上有一个 court 的对不对有一个园子的那么上帝呢是待在那个 court 里面的那么这个上帝也有儿子的那么这个就好像上帝的这个儿子他是至于他这个儿子他是怎么生的他肯定跟人不一样的对不对也不会是不是上帝不会生小孩的对不对那么这个玩意我们就不追究了反正就是上帝的儿子们啊上帝的儿子们呢就看到啊说啊 that they were fair 他就发现啊那些女的非常的漂亮啊 they were fair 然后怎么样啊然后他们就动手了然后他们就动手了他们就是 they took wives for themselves of all that they chose 啊那么这个呢是这个上帝的儿子们啊娶了那个人间的人生出来的女孩做老婆他们挑了以后他们认为漂亮的就做他们的老婆了那么这样的话呢这个后果就什么呀他们生出来的呢是杂种啊同学们是上帝的儿子们和那个人的那个女性啊生出来的杂种啊明白吗那么这个地方就是要杂种那么我们上次那个呢讲的没有我没仔细啊我没想到同学们我念圣经啊这是我第一次念圣经对不对我没想到啊这上帝的儿子们啊居然和人类的那个女性啊杂交啊有这回事情啊明白吗那么好我们继续看下去啊 Then the God said,My spirit shall not abide in mortals forever, for they are flesh. 好，那么这一句呢？这一句的意思啊，就是说，上帝就说啊，就说我的那个精神啊，等于说我的那个精神啊，不能呢永远的待在那个人间人的身上，附在人的身上，等于说人身上有那个 spirit， 这个 spirit 是上帝的啊，所以人像上帝，也就是。因为人有那个上帝的那个 spirit 活着的时候但是呢他说不能永远待在里面因为什么因为人是要死的啊那么所以呢因为呢 they are flesh 啊因为 they 这个 they 是 mortals 这是人类这人类啊是由肉做成的啊他们是一堆肉啊肉肉同学们他们是一堆肉肉啊那么上帝没有肉的可能啊上帝身上可能没有肉肉的上帝就是一个 spirit 那么这个我们以后再说啊现在就这样但他们是肉 their days shall be 好然后呢就是说 their days shall be 120那么他们啊就是要活那么上帝规定他们年龄啊活120岁120年对不对好那么后面这个啊又讲到另外的事情了 The Nephilim were on the earth in those days 那个 Nephilim 呢是巨人的一种啊同意吗那个 Nephilim 呢是一种什么creature 呢是一种介于人类和上帝之间的啊有一种那么呢他呢跟那个 giant 我上次讲的是 giant 就是那个巨人啊他跟巨人呢又有点不一样他有专门的名词的啊叫 Nephilim 啊那么至于这个 Nephilim 到底是什么玩意儿那么我们这里呢就是说他是介于上帝和人类之间的一种 creature那么至于详细的我们就不深究了那么大家知道一下这个 Nephilim 啊 Nephilim 呢在那个时候啊
那 those days， those days 就是那个古老的啊，那些一开始的时候啊，一开始的他们呢也在地球上面啊，也在地上。And also afterward， 那么 and also 啊，后来 ，when the sons of God went in to the daughters of humans 啊 ，who bore the 啊，然后呢，他们呢也在后来。这个后来呢，就是说后来怎么这个上帝的儿子嘛，跟那个女的那个结婚了以后啊，人类的女的结婚了以后啊，那个女的呢就是说生了他们的小孩，那个时候呢 Nephilim 嘛也在啊，等于说这个意思啊，那么那 Nephilim 呢一直是在的，等于说啊，那么 these were the heroes， 那么好，那么这里的 these 啊，这一句最后一句了啊，这个 these 啊是指那个上帝的儿子们和那个人类的女性啊生的那个玩意儿杂种，这些杂种啊是什么？是英雄啊 ，that all of old warriors of renown 啊。那么这句句子啊比较难理解。这句句子呢基本上这样的，这些生下来的杂种啊，他们呢就是那个英雄 heroes， 这些英雄，这些英雄是什么？那是 old 那些战斗的英雄，有名的战斗的英雄。那么什么意思啊？那么后来呢就是说那些古代的时候啊，老那些一开始的时候，等于说创世纪的时候老的啊，那些 old warriors of renown 就是有名的啊，有名的那些英雄，那么就是一开始的时候，从创世纪开始啊，人类呢就碰到很多的那个战争了啊，那些战争上面的那些很勇猛的那些人啊，那么我们现在就知道了，那些人啊是上帝的儿子们和那个人类的那个妇女啊生出来的那个杂种啊，明白吗？那些杂种是厉害的，因为为什么？因为他们有神的那个特性在里面啊，所以他们打仗啊要比人啊要厉害啊，明白吗？所以呢那些呢都是领袖人物啊，古代的那些一开始的时候的那些领袖人物啊，明白吗？就说领导打仗的就是将军啊，诸如此类的啊。好，那么这个就是整个这个啊。好，那么我们现在呢就看这个注解，这个 abide 有一个注解啊。Hebrew 论是 uncertain 的，这个我们不讨论了。为什么他说不确定啊？他们要不确定啊，在人身上要不确定啊。那么不确定跟这个 abide 是逗留啊，就逗留在我们那个人身上啊。那么这个呢，我们不去深究了。好，那么我们现在要看注解了，对不对？我们要看这个整个这个注解了，一直到最后啊，这个整个一段注解，首先呢一到四这个注解 ，divine human reproduction 啊，那么这个 divine human reproduction 就是那个人和神的杂交 ，illustrates the breaching of the divine human boundary that the Lord God feared in 3:22 啊，那么。这里啊他说就是显示了就是什么人类啊就是说那个神人的那个界限啊又一次被打破了。啊这个神人的界限打破呢，在那个上帝在那个3-22里面上帝也害怕的。那么我呢去看了一个3-22第三章的那个22节里面呢，那个里面呢神是这样神是把那个人呢赶出了那个伊甸园。那么赶出了伊甸园，神为什么要把人赶出伊甸园啊？就是怕他们打破人与神的那个区别。就是说因为那个时候呢，就是说那个亚当和夏娃吃了那个智慧之果以后啊，那么接下来呢神呢他说他们现在呢就要去吃那个生命之树的果子了，所以呢我不能让他吃啊，为了保持人和神的有一个区别。因为如果他吃了生命之树的果子呢，这个人呢就跟上帝一模一样了，跟天上的那些上帝们啊门啊，那个上帝有好多了啊，对不对？跟他们一样没有区别了，那么这个不行的啊，神不能容忍了啊，那么就神呢就把他们赶出去。那个呢就是一个 boundary， 等于说是一个那个 boundary 是什么 boundary 啊？就是界限，人类和神的界限是什么？神是不死的，人类呢是有寿命的。啊，那是一个 boundary， 那么现在呢这个 boundary 呢又是第二个 boundary， 就是什么人和神呢应该呢是不能杂交的，
但是呢，在这里呢，他破了这个界限，是神的儿子们啊和人的那个女人啊去杂交了啊，明白吗？这个第一句啊，然后there 在那边，在那个山道上 ，there the Lord God drove humans away from the tree of life， 看到没有？啊，这句我前面解释了啊，在三到二十二里面，那个上帝啊，把人类呢赶出了伊甸园，以免他们吃那个生命之果，对不对？然后 here 他说这里啊 ，in an abbreviated narrative often attributed to Yahdistical primeval history， the Lord limits their lifespan to 120 years， the lifespan of Moses 啊，那么就是说在这里啊。他说在这里啊，那么就是说在那个三到二十二里面呢，神呢把那个人呢赶出了伊甸园，那么为了要区分人和神，对不对？那么在这里呢，他是在用一个有一个缩略的那个描述啊，这个描述现在这里的描述呢，他说是归咎于啊那个 Yahdistic primeval history， 就是 Yahwistic 啊 sorry， 就是民间的可能是原始的那种记忆历史啊。那么这个在这个地方呢，等于说上帝呢，进一步呢，等于说上帝呢也不是进一步啊，在这个地方呢，上帝呢限制了人的寿命啊，就是说三到二十二呢，三节第三章的二十二节呢，神呢把人呢赶出了伊甸园，使得人呢是不能永生的啊，这个在这里呢，他呢就是说这里的这个描述的出处呢是。Yahwistic primeval 那个 history， 这个地方呢，神呢，限制了人的年龄，规定人呢是120岁，就是说你人呢最多能够活120年就死了，对不对？那么好，那么 the lifespan of Moses， 那么这个120年呢是 Moses 的那个寿命，等于说。那个这个 Moses 啊 ，Moses 的同学们，这个是一个很重要的人物啊。以后我们会念到，现在还没出来了，对不对？那么Moses的那个生命啊，活就是活120年啊，最高了啊，最高他是最顶点了啊，因为他是上帝的派到人间来的啊。好，后面啊来后面有意思了。Nothing appears to happen to the sons of God. See the heavenly called in who instigated it all.Though this become a matter of great speculation in a post-biblical literature 啊，那么这句什么意思啊？就是说，上帝啊，那些上帝的儿子们啊，去跟那个人间的那个妇女结婚啊，这件事情啊发生了以后，因为这件事情不可以发生的，因为它打破了上帝的规矩了，上帝和人类的区分了。但是呢，对于他们来说好像没有后果啊。Nothing appears to happen to the sons of God, 的他们没有后果啊。Who instigated it all? 他呢就是引起了所有的这些啊。Instigate 就是挑唆啊， instigate 引起啊， instigate 啊。Sorry, 稍等一下， abide by, instigate. Instigate, instigate 是引起啊。To go the urge for the provoke, 挑唆啊，引起啊。这引起他那个上帝的儿子们引起了这一切，对不对？然后呢就说他们没事啊，等于说对吧，他说尽管那么后面 though this becomes a matter of great speculation in the post-biblical 啊，那么尽管啊，他说这个话题啊就成了后来啊圣经产生以后的后来的文学啊这些题材的一个很大的题材啊。那么这句话什么意思呢？这句话呢就是 post-biblical， post， 那么什么叫 post-biblical？ 就说那么就是圣经产生了以后啊，叫 post-biblical 啊， post-biblical 啊， post-biblical， post-biblical， post-biblical occurring after the creation of the Bible or after the events recorded in the Bible 啊，就说在圣经以后，产生圣经，写了圣经以后，等于说啊，圣经发生的在 post-biblical 里面，那么那个我的作品里面啊，有很多的讨论，那么大家可想而知啊，那么人们要产生疑问了，对不对？为什么那些上帝的儿子们没有受到什么处理啊？对不对？因为他们犯法了，对不对？他们打破了人与神的
这个界限 boundary， 对不对？他们打出来打破了以后，他们没有后果啊，这个就有问题啊。那么大家就讨论了，为什么，对不对？那么这个就是这一次啊。那么后面啊，是啊，第四个注解啊， the product of divine human intercourse 啊， intercourse 就是性交啊，性交的那个，那么就是说人与神的性交啊出来的那个产品啊，那么就是那个杂种，对不对？我们称为叫杂种啊， legendary warriors of renown 啊，那么他们呢就是那个传说中间的那些啊很有名的那些战士啊。那么 warriors of renown 啊，同学们， warriors of renown 它有一个斜体的，那么我们查查看 warriors of renown 是不是有那个啊 Bible Warriors of renown， 我们看看有没有啊。Warriors of renown 啊。Who are the men in renown 啊？应该啊，那么我们看看这个啊。Who are the history records the name and accomplishments of famous people, men and women of renown? Genesis refers the men of renown, but their names do not appear in the Bible or any secular history. Who were they, and who do they know nothing about them? And why do we know nothing about them? The men of renown in Genesis exalted themselves as powerful leaders of the people, but in the end they were brought down in the name. They were humiliated so totally that their names were erased. By contrast, a human nobody named Noah is exalted and became a renowned through all the ages. Jesus would what caused such a reversal in fortune? Genesis sets the scene. When human beings began to increase in number on the earth and the daughters were born, the sons of blah blah blah.那么 translate Hebrew word 同学们那个讨论啊，那么这个呢，同学们我们就知道了，他这个这篇文章的意思啊，等于说是那些 warriors of renown 啊，这些人啊已经没有名字了，在历史当中已经被抹掉了啊。那么我们已经现在没有，剩下来就是一个最有名的，在历史上面，在圣经里面就是 Noah 啊，挪亚啊，但是挪亚不是杂种啊，挪亚是人生出来的啊。是亚当，好像是亚当啊，亚当和那个女的生出来的啊，这个是人啊，但是他很有名啊，挪亚后面就非常的有名了，挪亚方舟啊什么诸如此类。那么但是呢，那些就是杂种啊，半人半神的那些英雄啊，那么他们的名字已经没有了。他说啊，那么这呢，这个地方呢，这一段就是我们圣经里面的啊。那么这个呢，网上是有讨论的。那么我们呢就不花时间去讨论了啊，这个东西也同学们自己想去进一步研究的话，就是也可以去研究啊，这个到底他们是一些什么人啊，但是他们已经名字已经消失了啊，就是这个意思啊。那么 they are dangerous 那么他们是这些很有名的那些 warriors of renown， 这个是 warriors 这个战士啊，发音不是 warriors 啊，就我们就发 warriors of renown。They are distinguished here from the Nephilim, a race of giants said to exist both prior to and after those times 啊。那么，但是呢，这些 warriors 啊，他们呢跟那个 Nephilim 呢是不一样的。那么后面这个 arise 这个呢是指 Nephilim， 什么Nephilim 是指什么？ Nephilim 是指一族的那个巨人啊，他们是一族 a race of giants 啊，他们是巨人中间的一个种类啊。啊，这据传说呢是在那些远古的时期啊，以前和以后啊都存在的啊，然后让我们比较什么 number 什么乱说了啊。好，那么这个注解呢就这个意思啊，那么大家明白了啊，就说那些杂种啊非常厉害的啊，但是呢他们的名字都没有了，现在就是圣经剩下来到后面啊，剩下来一个有名的人就是那个挪亚啊，叫其他的人，上帝的儿子
和那个妇女们生下来的那个杂种啊，那后面到底怎么样，我们也不知道啊，就这么回事啊，反正这个讨论啊，网上很多啊，大家可以自己去查，我们这里呢不展开了。好，那么我们现在呢看那个啊，看那个翻译啊，和合本的翻译啊，当人在世上多起来，又生女儿的时候。神的儿子们，你看到没有？神的儿子们看见人的女子美貌，就随意挑选，娶来为妻。耶和华说：“人既属乎血气，我的灵就不永远住在他里面。然而他的日子还可到120年，那时候有伟人在地上啊。”那个 warriors of renown，他这里是伟人啊，翻译成伟人，有名的人啊，伟人在地上。后来神的儿子们和是后来神的儿子们和人的女子们交合生子啊，那就是上古英武有名的人啊，就这个啊。那么同学们，那个 Nephilim 啊，那时候有伟人在地上，他那个 Nephilim 啊，他称为是伟人啊，其实他是巨人的一种啊。Nephilim 不是伟人啊，什么叫伟人啊？伟人我们中文里面叫伟大的人物，叫伟人，对不对？啊，你这个他是这个巨人啊，你这个翻译又有问题了啊。那么我们就不计较了，不计较。好，那么我们再回过头去继续看下去。那么这个呢，大家这一节呢就讲完了，对不对？啊，那么这个圣经那蛮复杂的啊，同学们啊，是不是啊？好，那么第五啊，那么我们看第五的注解。第五到6:5到8:19啊，这个是很长的 the great flood 啊。那么第五从第五节开始啊，就要讲那个大洪水了啊，对不对？这就是说要讲大洪水了。好，那么后面呢？他说呢，6:5到6:8，5到8等于说啊，那么后面呢又有五。啊，五，稍等一下啊，五啊，那么，同学们，这个注解太复杂，它这个注解是一个包含一个的啊，一个包含一个的啊，不，这它这个范围就说蛮搞的。首先呢，他说6:5到8:19，这个呢，6:5到8:19呢，就是讲的那个大洪水整个这个事件。然后呢，6:5到6:8呢，它又有一个注解。然后呢，五呢？单独的又有一个注解啊，明白吗？那么这个东西好，那怎么办啊？我们，因为我们现在又碰到一个困难啊，同学们，碰到一个什么困难？就是说我们在看这个大洪水的这个注解啊，我们要看大洪水的注解就是 The Great Flood 啊。如果我们要看这个注解的话，我们要念从6:5一直要念到8:19。等到我们念完了以后呢，我们来看这个注解呢，我们大概才能够看得比较理解的比较透，对不对？啊，如果你现在我们刚刚开始看6:5，你就来看这个注解的话，很有可能啊，有些东西啊，我们就不理解了，是不是啊？但是问题在这里，我现在在讲啊，我不可能就是说啊，先把6:5到8:19。这个全部讲完了，然后再回过头来，来看这个注解，这个呢好像不现实，对不对？我也没记不住那么多，对不对？所以呢，我们呢没办法啊，那么只能就将就，我们现在就讲啊，对不对？大家有一个知道一下，就说这个注解啊，这第一个注解啊，6:5到8:19啊，它是整个的这个6:5到8:19整个的这个几段了，几大段的几大节的那个注解啊，明白吗？然后呢，后面呢又是6:5到6:8，又是一个注解。然后呢，五呢是专门一个注解。好，那么我们没办法啦。那么我们先看6:5，对不对？6:5是一句话，对不对？6:5是一句话。这句话是什么？The Lord saw that the wickedness of humankind was great in the earth, and that every inclination of the thoughts of their hearts was only
evil continually. 那么好，every inclination of the thoughts of their heart, was only evil continually. 那么这句呢，我们现在看看看这个意思呢，就是说上帝啊，他上帝看到啊，这看到了什么？看到了人类的那个邪恶啊，坏啊 ，wickedness 就是坏啊，人类的坏啊，在这个大地上面，在这个地球上面啊，很坏啊 ，was great 啊，就是说，他的上帝看到人类很坏啊，那么这个同学们，这个一点也不错啊，我是深有体会啊，这个人类很坏啊，那 and 然后而且啊 ，that every inclination 啊。Of thoughts of their hearts was only evil continually. 就是说，而且上帝还看到啊，他的那个思想啊，思想的一个倾向啊 ，inclination 就是他的倾向啊，他的思想的倾向啊，他的心啊，他的心啊，思想啊，或者是这种倾向啊，就是坏邪恶的，不停的在不，而且这个邪恶啊。是不停的在邪恶啊，明白吗？那反正就是人太坏了。好，那么这一句呢，有一个注解啊。我们先看这个五的这个注解啊，这个五的注解在后面，在这个地方。Though the biblical account is quite close in many respects to Mesopotamian flood stories found in Atrahasis and Gilgamesh's tablet 11. One significant difference is that this text attributes the flood to God's judgment on the wickedness of humankind rather than the divine frustration with the human overpopulation and noise. 那么这个注解呢，就是说怎么回事啊？就是说我们现在的这个圣经上面的描述啊，这一段刚才这段描述，就说啊，这描述是什么？描述那个大洪水啊，这个描述这个大洪水呢，这个描述啊，非常的跟那个在很多方面啊，跟这个叫 那个 flood story 啊，在这个另外一个描述啊，等于说另外一个传说啊，可能是，那个传说啊，在什么地方发现的？在一块石碑上面，或者是墓碑上面发现的一个 tablet 上发现的那个故事啊，他说啊，又很相像啊，就是说描述的非常相像，但是呢，有一个非常显著的区别啊，就是什么？就是我们圣经里面描述的这个大洪水啊，是那个把这个洪水啊归咎于上帝的判断，上帝对于人类的判断。就是说他呢，这种由于这个洪水，也就是说这个洪水啊，是由于人啊太坏了，所以呢，上帝呢要发一次洪水，把你们灌一下，让你们妈的清醒一点，对不对？不要这么坏啊！这个是这个，但是呢，那个叫 Mesopotamia 那个其他的那个另外那个故事啊，就是洪水的故事啊。那么呢，就是说什么？就是不是了？就是那个故事里面、啊、是原因是什么？这个大洪水的原因是什么？是那个上帝啊，觉得呢人类啊，人口啊太多了，而且呢人呢太喧嚣了啊，一天到晚的叽里喳啦的啊，那上帝觉得上帝要安静啊，那么人呢又这么多，对不对？又这么吵。然后呢，就上帝觉得烦了，那个 divine frustration 啊，这里用了一个词很好啊，叫 frustration 啊，他感到非常的失望啊，沮丧啊。那么这个时候呢，他来一个洪水啊，把人灌一下，对不对？让他们安静一点，是不是？好，那么这个呢，他就指出来，这个里面是这个是不一样的啊。我们这里圣经里面、啊、这个大洪水的原因啊，是因为上帝啊，看到人啊太坏了，太坏了。啊，这个我深有体会啊！人类这是坏的是不得了啊，不是一点点的坏啊，同学们。所以年轻人啊，这个问题啊，同学们，这个问题，人类的坏和好啊，这个问题是一个永远的话题啊。那么年轻人啊，往往呢，没有经验，就是说处事啊不深，那么在这个世界上嘛，碰到的东西啊比较少，那么对于人类的坏啊。可能很少有的时候你没有碰到过
很多东西啊，你要碰到了之后啊，你才有体会啊，明白吗？所以呢，从这个方面来说啊，那个人类啊，就说为什么人类有一个现象，就说那年纪越大了，年纪越大啊，你的智慧啊。啊，就越多啊！这为什么？道理就在这里，因为他碰到了很多事情啊，你不碰到啊，你是难以想象啊，这个东西啊，明白吗？啊，我以前年轻的时候，因为我这个人本身我就是比较 nice 的，哈哈，我这个不是瞎说啊，我是 nice 的，我怎么也没有想到这个人类啊这么坏啊，那到后来。我亲身碰到了，那么我才有这个体会啊，同学们，坏的不得了啊！所以呢，上帝呢要洪水啊，把人类啊灌一下，明白吗？让他们清醒清醒啊！好，那么这个就是第五个注解啊，我这里发挥一下，不好意思啊，发挥一下啊。那么这个第五对不对？第五的那个注解，然后呢，第六呢，6.5 呢，那么第六到第八啊，6.5到8那又有一个注解。那么第五句呢，我们讲了啊，第五句我们讲第六、第七啊、第八，那么后面这一段了啊，这是一段。And the Lord was sorry that he had made mankind on the earth, and it grieved him to his heart. So the Lord said, I will.Blot out from the earth the human beings I have created. Blot out, I will blot out. People together with the animals and the creeping things and the birds of the air, for I'm sorry that I've made them. But Noah found a favor. But Noah found a favor in the sight of the Lord. Noah found a favor in the sight of the 那么好，那么这里这个几句我们一起讲了，就是说上帝啊非常的那个 sorry 啊，那么好，那么这个第六现在32分了，那么我们下一次再讲，开始第六开始讲啊，那么这个就讲到这里，这几个，谢谢大家，再见。